真是人有多大胆，能效系数就有多高产。过去的2年，空调基本上都在减配，但是我感觉现在空调的金杯竞赛要重新开始了。代表空调是否省电的能效系数，以前很多厂家干到 5.3 就开始大吹特吹了，现在就算干到6也不觉得稀奇了。这个能效系数大概的意思是说，消耗一度电可以产生多少倍的制冷量。一般来说，能效系数越大越省电。以往1级能效的空调，能效系数一般是 5.0 到 5.3 之间。大家虽然有那么一点差距，但是差距非常小。但是最近开始变天了啊！小米的 G 省电 Pro、TCL 的真省电 Pro 直接把这个能效系数干到了 5.7、5.6， 直接把美的、格力还有这些头部品牌远远甩开。估计这些大品牌都有点懵了。小米 G 省电 Pro 整体的配置包括压缩机、铜管、风扇电机等硬件配置都不错，能效系数高不奇怪。TCL 真省电 Pro 硬件相对一般，但是通过算法优化也实现了高的能效系数。在美的、格力还有这些头部大厂眼里，估计小米、TCL 这些都不算是空调市场的主流玩家，但是他们能把能效系数做到这么高，多少都有点被人踩在脸上的感觉。于是大家纷纷开始发力。首先是美的推出了风尊2代 Pro， 重新换上了大双排铜管啊，内机配置也做了加强，把能效系数干到了 5.76。而海尔也在子品牌统帅推出了能效比达到 5.75 的超省电 Max， 无论是硬件配置和功能，其实都是大幅提升的。这2台机器暂时把小米的智省电 Pro 和 TCL 的真省电 Pro 风头压过去了，但是还没有完。毕竟能效比属于空调里面最重要的参数之一，各大厂家谁也不愿意被别人是压过一头的。美的和海尔相继推出了令人震惊的能效系数达到6以上的空调，比如美的的酷省电 Max 能效系数直接干到了 6.02， 而海尔的新旗舰机净省电 Pro 能效系数则干到了 6.10。你敢信？真是人有多大胆，能效系数就有多高产。我感觉在不久的将来啊，空调的能效系数能普遍提高到6以上，也就是说我们用1度电就能搬运6度电的热量。我现在开始非常期待这些机器的拆机和测试了。到时候我们把这些能效系数高到离谱的机器都统一拆一拆，对比测一测，我感觉会非常好玩。不管我们买不买这些机器，技术进步对于我们广大消费者来说都是一件大好事。我们是希望厂家的金杯竞赛来得越来越猛烈。